Immer.我叫于彤，现在在一家银行工作，是两个孩子的妈妈。1月20号的时候，我们还是算是提前做足了准备的那一波，应该是在能买到口罩的时候，我们应该准备了100个口罩。原计划呢，本来是过完年，然后就两个宝贝儿跟着爸妈一起回老家待一段时间。幸好是没有走，要不然就回了老家就没有人带娃了，然后就我们还得回来工作。我已经复工还是挺长时间了。2月3号正常假期结束之后，大部分时间都在家里面办公。就需要兼顾一下两个娃，虽然是在家，但是我们的任务是没有减少的，包括业绩啊各方面的压力没有减小，但是你工作起来没有像以前那么顺手。就是我经常给客户打电话的时候，他们俩就经常一句妈妈，然后就出现在我客户的这个电话里，但是大多数客户还是比较能够理解。听这个。个人的角度来说，我是喜欢在家里边的。以前会明显的觉得慢慢的就会跟你不是那么亲，比如说姥姥姥爷带的多，然后就会跟姥姥姥爷更亲，就遇到困难第一件事情不是想到要找爸爸妈妈，然后是想到去找姥姥姥爷，然后你这个时候你就会觉得还是挺就哎，谈起来就觉得很郁闷。所以从养孩子的角度来说的话，还是希望在家里边会更好一点，虽然累是累点，但是收获的更多。先生呢是在医院工作，还是算是抗疫前线，他没有在家，他一直都在单位，还是挺辛苦的。